刚的那部书所要带来的信息是合乎所信。所以学者，大家平安。下伫咱所信，这是圣经所教示咱。当我咧找这个主题的时阵，找到这张相片，感觉这张相片有点感慨。我哪毋捌遮认真过啊！等公车出来一本圣经尔咧看。咱个学生也毋是摕册，就是摕漫画、摕小说吼，毋捌遮认真。我看着有人，我安尼摕一本圣经伫遐等公车，忍不住要竖起大拇指。我感觉讲，我着无做到这个程度诶，这我哪会当来做魔术啊？下伫咱所信诶，这是主伊教咱时阵，计伫提醒咱，咱所信诶是用咱诶行出来，互人看会到来见证，毋是讲咱是嘴讲安尼尔。嘴讲拢无准绳，行出来才是真真正正。下伫咱所信，伫咱今日圣经所读，这是保罗写予提摩太的回信。伊咧鼓励即个以色列的细囝，鼓励伊爱用信用来面对，来用信用来判断所做所行，嘛用信用安怎来分别。谁毋是甲咱同工？谁毋是要甲咱同行即条天路？若毋是的，保罗讲，你只要有智慧，将伊分辨出来。所以伫保罗的回信内面，因为伊是传道，伊去外邦的，所以保罗有一个真要紧的教示：信的就照信的去行，若毋是的，甲分辨出去。哦，这是对伫咱遮个，咱讲咱嘛是本是外邦受即个信用的。保罗真知影，即个信的内面只有信即条路，无迄个毋信。伫即条路的顶面，伊的结局是带来到伫审判，毋是咧行旅游的道路，毋是人愈济愈好，是安那每一个人拢真正愿意行伫即条路。才会当咱完成上帝予咱的目标，才有法度行到迄个路的尽头，才有法度得到上帝所应允的福气。因为伊知即条路无好行，特别伫外邦人中间，咱有真侪现象，真侪人的想法，真侪你家己的文化。所以保罗讲，咱信的，就爱下伫咱所信。一来是做见证，二来嘛是见证啥？你真正会得到上帝祝福，所应允的会到伫你。嘛是用你所信的行为来成做迄个光伫众人的面前。所以其实咱是光，光了是啥物？咱是要发光才组织做伙。若无要发光的，保罗讲爱甲分辨出去，人插恁人做伙。因为你是要发光的，是一支要发光的针，毋是要摆好看。若摆好看有橱窗伫遐，咱较在橱窗格里面。总是基督徒，毋是要。举旗立旗伫遐好看，咱的旗是要点倒，是甘愿点倒咱家己，用咱的生命来回应伊所信的信仰，用咱的生命的改变来见证咱所信的好。所以这个旗是爱点倒的，点倒会听袂？会啊，有会修会听。总是你点倒所发出迄个光，所带来的温暖，甲看见迄个光的光芒，会互你的心得到真大的安慰。甲鼓励，特别当别人因为你的光看见伫希望的时阵，甲你说多谢，你就会发现，原来我的光遮重要，原来我的光会当互别人祝福，原来我的生命价值是诚做别人的祝福。迄时阵你会感觉，你点到即个光所承受的压力，所承受迄个痛痛，所有迄个火来烧的，是充满意义甲价值。当你看你的正面倒面的时阵，你会发现原来毋是干我愿意安尼牺牲，点着我家己，来坐伫我隔壁，伊嘛是安尼点着；坐我即边，伊嘛是安尼点着。阮会顶组织做伙，互阮有一个大光芒、大温暖，也阮找着迄个肢体中的安慰。下伫所信，保罗一再强调咱，互咱的心毋通规日空空，毋通是出伫假信的。所以若安尼要信。伊就伊的路爱去行，爱去面对。
每一个人信拢是为着福气来，为着祝福来，敢有人无爱？无啦吼，咱拢是为着要得到祝福才来信即个信仰的嘛。是因为伫咱拄着问题，有即个信仰甲咱帮助，咱才知影讲即个信仰原来遮尔好，咱才要来信的。敢有人只在乎曾经拥有，我得过就好了，以后嘛紧拢全苦难流目屎，准饭食拢好。敢有？无人安尼嘛？咱毋茫即个是得到祝福，毋嘛是我起头得到，我明仔载嘛要得到，后日嘛要得到，甚至连我咧困时，我的囝、我的孙，我拢爱得到。咱毋茫咱的信是永永远远，毋茫安尼我世世代代，毋茫我得到，我厝人爱得到，我的囝孙爱得到，所以咱毋茫咱的祝福是永远，要安怎永远？就是一个课题。当咱是时阵，咱讲咱是一个得救的，但是得救敢像天堂，有一定无？无咧。虽然讲咱拢安尼想，得救了，咱的目标是啥？上天堂。总是毋是目标伫遐天堂就到？毋是讲咱想要迄个天堂，天堂就来。是啊，咱爱家己行去。总是每一个得救的人，就亲像即个。基督徒共款，伊带着啥物形？三角形。但是天堂是啥物形？四角形。三角就要怎变四角？无你莫上天堂。你三角的生命款式若无变做是四角，你无法度上天堂，因为啊啦，天堂是四角。所以天堂会变袂？袂变，是啥爱变？你爱变。是你的三角爱变做四角的，你才有符合天堂的条件。你才符合上帝所应要予你的福气，你毋才摕着。所以三角的无法度承受四角的祝福。所以耶稣才会勉励咱，爱改变咱家己，才有承受上帝要予咱的祝福。你若是信，爱改变你家己，亲像主的款式，亲像一个光明囝儿的款式，即个祝福才会临到你。那安尼，你才有法度行即条祝福的道路，到伫永远外。咱知影即条路，咱家己行袂到。咱知影咱家己无法度自动变四角，咱知影咱洗礼了后，无法度讲困伫即明仔载我就是死死角角。主讲啥我拢当做是安尼，我袂有一，嘛袂1.1，嘛袂1.2。主叫我今日做啥物，我就做啥物。敢有法度遮自然？无法度。所以咱知影，咱需要一个帮助咱。上帝知影讲天堂的条件就是爱四角，所以派一个主耶稣来。甲咱教啥物叫做四界？要安怎四界？靠主耶稣缀伊讲的，缀伊行，缀伊所做，恁学伊，恁就自然三角会变四角。啊，若四角了，恁保证会当上天堂，保证遮福气拢恁的，保证你照你所望的世世代代拢要得到上帝祝福。即条信仰就诚做安稳的道路，赐予你的囝甲你的孙。但是要变做四角，有伊的咩咩角角。来，要洗礼有简单无？无简单。若毋是圣神感动，毋是上帝恩典，无人会当承认耶稣是主来受洗礼。总是洗礼了，咱拢带着咱的三角，离来到伫教会。即个三角，第一步拢爱经过啥物？主耶稣。所以圣经一直爱讲，一个洗礼基督徒，一个基督徒信主的，伊安怎照信去行。为着要行出即个信，伊安怎读圣经，了解圣经安尼讲，祈祷求圣神帮助咱，互咱知影要安怎做到圣经所做。看主耶稣安怎做，看主耶稣安怎讲，咱学伊的模样，开始学啥物叫做世界。嘛安怎通过耶稣的世界来明白咱家己原来我的三角生做啥物款。因为你若毋知你的三角是安怎，你要安怎变做世界？认识你自己。才有法度安怎知影迄个目标要安怎行？因咱目标是伫遐世界，总是爱先知影我三角到啥物程度，毋才会知影讲哎，我是倒爱改，倒爱修，毋才有法度变做死死角角，参像主耶稣的款式。所以咱来拢读圣经，来拢爱祈祷，来拢爱照主所教去做，安尼就开始咱的信仰的路程。开始了，就是结束。咱开始，当你读圣经、祈祷，开始立志要往迄个目标来迈进时阵，
即个世界就开始影响你。今日读的圣经，吼，讲啊守主日，主啊风台天，大风大雨守主日，讲得很好。啊是要安怎守主日？主啊大风大雨咧，大风大雨叫做现实，守主日叫做目标。啊现实甲目标要安怎？有人就决定，啊是现实较重要，较做话不低，自我安慰一下，不低也是在看功德啦，也算是啦。有人讲大风大雨啊，主啊，你叫我守主日，我真爱去。大风大雨，我学倒摆有困难。所以今日伊连这伊徛的时阵，听讲无雨，伊徛来了就大风。无你无压着，无哩无事，我来是无落雨。我拄仔出去看，我靠落大雨咧。伊讲感谢主，互我压着。佫有一种人充满心主，主啊，就算是天帮我，我嘛要来守主你。就真正啦，互我签就甲徛住。互安利先故是讲，有种你再下大一点，我还是要去做礼拜，怎么样？充满信心才会行。当你开始决志要接受这个信仰时阵，你会发现你的目标甲现实一直甲你考验。但是重点是伫现实，是你有抓目标。你若目标其实你就会安怎想通，就是要做到这个目标啦。我毋管现实安怎，或者我目标就是伫遐。但是你目标若三无条咧，你会叫现实牵咧走，摕现实做借口。主啊，毋是我歹去哦，你家己就好呀，互你决定的哦。你家己想办法啦。哦，那不是我的事哦。是你自己要下雨的哦，礼拜天也是你定的哦，又不是我定的。哦，那我只好回去在家啊，这里啊无灯，主啊，连个 TV 嘛袂当看，你的代志，你家想办法。我没有说我不看哦，我还拿遥控器耶，是你家己无电的啊，你家想办法。所以你发现，伫迄个目标甲现实的生活内面，咱有真侪情节，基督徒嘛是安尼。所以当你信主时阵啊，你会做认真想要甲你的三角啊拍破。为着要接受你的世界的价值，但是你咧拍破中间有现实的争吵，你的现实的争，你的信仰一直感觉坚定。你有可能开始安怎想要改变，嘛安怎嘛有咧听主的话，要甲迄个世界学转来。总是咧学时阵开始安怎浮无明，咧明白家己咧嘛无讲介了解，所以你伫迄个明白的中间，伫迄个想要突破的中间，会安怎有足多的矛盾，足多的冲击，足多心内足艰苦的。但是主讲你爱坚持落去，你若无坚持落去，信仰活袂出来。你若无坚持落去，你无法度继续行头前的路。所以伫你第一站一定会拄到这内心的冲突，要行甲毋行，要受甲毋受，要做甲毋做。你若要坚持落去咧，你会发现你的自我安怎会愈来愈看无，你的线愈来愈短，迄个线愈来愈无明。反倒转来，主耶稣的价值安怎会愈来愈明，会对虚线变实现，互你愈来愈知讲，主就是安尼教无毋对，伊讲安尼，你就相信伊。而且你通过你读圣经祈祷，一步一步的，你会哪来哪知影要安怎抓牢这个应允来帮助你。你会愈来愈来心内，你的心会愈来愈踏实，愈来愈无惊吓，愈来愈敢勇敢讲主啊！你爱我行，我就行，无论付出啥物款代价，总是求你帮助我。特别我信心若无够强，互我坚持你的话到路尾。通过我的坚持，互我看见你的生命的技术，互我看见你甲我同在，互我看见你永远无放弃我。基督徒咧经历这样的过程的时阵，咱的心安怎一定会充满今日圣经在所讲，足多现象，互咱感觉讲会害头。是啥物款的现象？圣经甲咱讲，会有啦，拄着迄家己痛苦的，我信主解决。啊，这我知，你拢毋知。啊，这我甲你教，其实是你毋该安尼。教是无毋对，分享嘛毋对。毋对是啥物？态度。咱咧团的咧分享咧讲的是讲啥？主，毋是讲咱。咱讲咱家己啥？
我的卑微，我的软弱，总是主帮助我，互我通拄着有即个经验，我分享互你。毋是咧讲，我看我拄着即件代志，看我偌贤处理，我偌贤，即摆安那偌好，结果你的主拢歹你，是因为主咱才会好，毋是咱家己偌好。若无主，咱活咱袂好甲倒。所以伫迄个分享中间，咱是见证主，还是咧捧咱家己？互人知影讲，你看我真厉害。第二咧，有当时咱安那会好辩论，圣经的真理是要互人明白的。耶稣嘛讲安那，伫律法下底的人爱受律法的审判。所以咱对圣经的明白嘛，诚做咱的审判。所以为什么牧师拢互我到上天堂？你有了解？捌成者，做伤少，所以上袂天堂。安尼捌做就好吗？毋是，是你捌的时阵，你去追求神，爱甲主讲，你所互我捌的真理，求你是互我做得到。若茫将即个担担放我的肩胛头，煞害我做袂到。所以无论是牧师，无论是会友，无论是做中职，其实啊，咱是受无共款的感动甲呼召来做。上帝若叫你，就表示你有法度；上帝若无叫你，通走出来做。免伫迄个担咱担袂起，因为你永远拢毋知讲迄个担的背后爱面对偌大的责任甲审判。因为伊有责任，就有审判，就亲像1000、3000、甲5000的共款。所以咱爱去辩的，毋是去辩真理，毋是去辩543。咱所咧讲的，圣经讲叫咱着安那宽免人，毋通去辩论，迄无必要。因为你辩到尾啊，谁赢谁输拢无意义。反倒转互人看无真理，甲人看到两个心主。